在下大人，前来拜访，所为何事啊？我今日来，的确是有一件喜事。喜从何来啊？我今天是特意替我儿子来求取斯文宰相的掌上明珠。啊，大人。 宰相大人，得让一片真心，还望宰相大人成全。启禀老爷，虎谷大人求见。斯文宰相，今日可有一桩大喜事啊！什么大喜事啊？我这儿子对你们家燕燕一片真心，求着我来提亲。 这耶律家和萧家世代联姻，如果能成就姻缘的话，也正是合了祖先之意。你觉着怎么样？此事还需要再议。怎么？燕王今日也是来求亲的，可是你知道，我只有一个女儿，你们两家同时来求，这不是让我为难吗？ 他也来求亲，虎谷大人有理了。韩匡嗣，你好大的胆子，竟敢跟我抢儿媳妇儿！虎谷大人，你说笑了，一家有女百家求，这本来就是一件很正常的事。斯文，你怎么说？此事。 是燕燕的终身大事，我想听听她的意见。胡思，去请三小姐过来。爹爹，爷爷，知道叫你过来所为何事吗？胡思大叔已经告诉我了。 那，你是如何选呢？我自然是选德让哥哥了。胡谷大人，萧思文，你太过分了！你拒绝我可以，你居然当着我的面把女儿许配给一个帐下奴！ 你根本就是在羞辱我，虎谷大人。我是大辽的宰相，我视我的女儿如掌上明珠，她的选择就是我的选择，用不着旁人在我萧府指手画脚的。告辞，蘑菇，走，爹，走。